据说没有一个男人看到这个手电还能淡定呢。我去，哎，你看这个，你听这声。哦，这不是格洛克吗？上膛的，你看这个感觉，刚好它带一个指环，拿着玩儿，不怕掉下去。它用的是一节1100毫安的18350，电池上是带有一个指示灯的，直接用 C 口。哇！哦，它是这样的一个变焦结构，它有点像那个佳能和索尼的那个相机镜头，它的变焦结构在里面。直接看效果。开启这个聚光模式，更远的试试。我去，试试这个泛光啊，这个泛光的范围也很大，这个焦点我估计那块温度会很高吧。